那么这一次明显有实力能够在民主党内部竞选当中击倒希拉里的人几乎不存在。你别说是民主党，就是他的对头共和党里边现在准备参选总统的人，民调支持率明显都不如希拉里。希拉里呢，大约有81%的美国人说我准备支持希拉里，有57%的人说我要投他的票。而且在和其他竞争者站在同一个平台接受民调考验的时候，只有希拉里一个人获得了正面的评价，就是说对他正面评价和负面评价的比例是正面49%，负面46%，他超过了负面评价，其他那些人都是负面评价比正面评价还要高。I think she'd be a good candidate, being a good president, the only time will tell. She's an awesome woman with experience. She has that it that's going to make the difference. She's going to drive it home. I think so. She's worked very hard to get to where she's at. And I believe there should be a woman president. It's time already. And I'm very excited. I'm so happy. 而且和他对垒的准备参与民主党内部竞选的以及最终共和党的竞选对手里边出名的这么几个，你像我说起来，比方说这个马里兰州的前州长奥马里，弗吉尼亚州的前州长韦伯，共和党那边呢有现在德克萨斯州的参议员克鲁兹，也有着肯塔基州的参议员保罗。那么这些人可能美国人听起来呢他们算很有名，但是即使很有名，名气跟希拉里比差得相当远。那么对于中国人来说，我刚才说这几个名字您可能听都没听说过，所以希拉里在名声名气这方面那是甩其他的对手好几条街都不止。他真正一个大的对手是谁呢？这个人叫杰布布什。说杰布布什你不知道，但是说他爸爸老布什，说他哥哥小布什，您一定知道。就说共和党现在把希望呢，很多人押宝押到杰布布什，认为他能战胜民主党的候选人希拉里。Critical, we change the direction our country is heading. We must do better than the Obama-Clinton foreign policy that has damaged relationships with our allies and emboldened our enemies. 当这条消息被大家广泛确认之后呢，有人就发现了一个秘密，说这个有意思啊！你看布什家族，老布什1988年当了总统，小布什2000年上来了。如果这次小布什的弟弟杰布布什，小小布什再得，那好，美国布什家族缺一门里出现3任总统，这创造了世界纪录。那么说希拉里这边呢，克林顿，我们说1992年上来了，当了总统了，现在希拉里又当总统，这是两口子对爷三个。所以有人戏称呢，这次总统大选的结果很有可能是布什家族的3.0版，对抗克林顿家族的2.0版。那么事实上也确实如此，在将近30年间的美国总统当中，布什家族和克林顿家族都参与了美国总统的竞选。你看88年老布什当总统了，你再往后看92年克林顿上来了，然后96年克林顿连任，2000年是小布什，然后再往后你再看2008年的时候，希拉里又和奥巴马争了一下子输了，现在是希拉里和小布什的弟弟又要开始争。所以30年间美国总统竞选的历史呢，其实是被布什家族跟克林顿家族给包圆了，这一点也引起了美国很多人的一些反感，本能的有一种抗拒感。可是事实上呢，这些年来看呢，美国总统的家族化趋势是非常明显的。刚才我说的克林顿家族跟布什家族参与了30年间所有美国总统的竞选，那么何况美国之前还有罗斯福啊，还有肯尼迪啊。